七哥，这一段的 punchline 脸皮厚吃得够，我们应该怎么理解这个话？就是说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就是脸皮厚你就能吃得够。我知道，我是不认字还是我听不清啊？重点读了一遍。我要知道那个其中的深意呀、啊。就是字面上的意思，没得啥深意，就是说谈恋爱就是一定要就是豁得出去，你就脸皮厚，你比如你喜欢他，你就拼了命的往死里追，但是我觉得就不是。我觉得男生追女生这句话可能可以用，但是女生追男生绝对不可以。我觉得分人嘛，说人世间的情情爱爱，对吧？他哪有那么多的绝对呢？但是我还是不支持大家过于主动，而且到厚脸皮。不是，当你喜欢一个人，你觉得他值得，你要什么脸皮啊？厚脸皮那样的话，可能会更加快的有主动权。但是我觉得更重要就是刚刚说的，要看对方的感觉。如果对方来电觉得 OK， 那就是加五天成。但如果对方不感觉，他可能会把它当成一种负担。就说到大了一点，我觉得就是一种变相的骚扰。你可以想对他好，但是你的那种好一定要有分寸，有分寸，不要破坏人家的那个一个生活节奏啊，什么舒适区啊这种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还是不要踩到厚脸皮这个定义里面去。